十二投身排球女神莎宾娜加盟日本女排。Hi everybody, sorry I'm late. I love you. 哇，杀死人咩 ，BB？ 呢位被称为世界最美排球选手嘅哈萨克排球女神，前排嚟香港出席活动，1.82米身高，47寸长腿，一头乌黑长长秀发，加埋甜到流嘅笑容，唔止秒杀宅男，仲红到去东洋啊！近排佢就加入咗日本女排队 GSS 身边，10月开始正式成为创队以嚟第一个外援。点知呢个消息传开之后，有哈萨克网民竟然话佢叛国。不过有消息就话系哈萨克女排想俾莎宾娜累积多啲经验，所以先派佢去日本嘅排球队咋。佢自己都话自己系疯狂爱国主义者，绝对唔会改变国籍。其实莎宾娜除咗打排球，佢仲系哈萨克国家妇女事务同家庭人口政策委员会嘅成员添，对国家点会冇贡献呢？你哋唔好再话女神叛国啦。